你好，来个煎饼果子，什么样的？我可以来个丁字版的吗？可以啊。行，那我要一块培根，三块里脊，三个火腿，还有十个鸡蛋，您能做吗？老板拿出锅里仅剩的面糊给我做，擀个面糊。老板，这都多几个蛋的呀？12个，差不多是我这个数啊。老板，我看你打鸡蛋过程挺无聊的嘛，然后我给你跳一个助助兴，好吧？好 ，music。哦，我的眼皮跳一下。兄弟，我唱的怎么样？挺有天分的。哎，老板，你做这行多久了呀？7、8年了吧。这么久了，那我能拜你为师吗？啊，不说话就是默认了啊。哎，师傅，你什么星座的呀？天蝎座的。哦，难怪了，天蝎座完美男人呐。哇，宝贝小心点。好，不错了，十个单了是吧 ？OK。师傅，我也给你唱歌可以吗？哎呀，那说什么事情吧。哇，师傅唱的好好。总是工作中的快乐就是这样。京剧好吧。把培根摆得整整齐齐。师傅说让我练个手，可以吗？师傅，相当不错。那我什么时候可以接任你的摊位？什么时候可以？好，谢谢师傅。